总统，各位工作伙伴，台湾本就多台风地震，不过像昨天6.4，今天6.8，如此频繁重大，而且余震不断的地震也少见。所以，我们看到所有同仁各部会，包括在最低线的最基层同仁，大家都能够在第一时间不分昼夜，立刻进行相关抢救、相关维护等等的工作，要表示最大的敬意跟感谢。总统在公务这么忙的时候，也特别在这种时间还特别赶来灾害应变中心，可见国家领导人对这样的重视，我们要更多加油。那相关应该要更精进的做法，下午我在这里已经有所要求，不再重复。不过明天早上我会和徐部长和交通部王部长会到现场，到来关心并且看灾、看相关情况。那对于今天还有受阻没有下山的民众，要想尽一切办法安抚其情绪，对他们相关的照顾一定要做到。另外，对于明天就是上班日，那虽然今天交通只有少部分受到阻碍，高铁、台铁等等公路都有持续，但后续的情况是怎么样？尤其华东地区要多于做妥善的对应安排，而对于相关医护人员都已经加强在对玉里等等地区的这个补强，很感谢。那对于总的在这样的台风季跟地震频仍之际，对于山区甚至于在易发生地震地区，刚才科技中心的报告，我们没有办法掌握像台风一样预见，所以这一段期间在山区的大型活动或者在易地震地区的大型活动，主管机关应该要有所裁夺，应该要预警或者应该要禁止。那我们应该要基于保护国人生命健康的要求，要做断然的处置。那还有很多事情都请各位同仁坚守岗位，提高警觉，横向联系做好。要特别谢谢大家，也肯定大家辛苦，还得再加油。也请国人同胞要一起配合，让我们各部会做事需要大家一起合作，特别表示感谢跟拜托。总统提示。我们苏贞昌院长、侯秉成政委，还有我们的指挥官徐国勇部长，各位部会的代表以及各位救灾的伙伴，大家好，大家辛苦了。昨天晚上在台东县关山发生规模6.4的地震，今天下午台东池上又再度发生规模6.8的地震，加上这两天大小余震频繁，影响到了全台湾。针对灾情呢，中央跟地方已经快速的协调联系，在第一个时间就协调掌握目前最新的情况。那我要感谢我们行政院苏院长和我们的行政团队，及时一起开设中央灾防应变中心，更要感谢所有第一线救灾的同仁、所有相关的单位以及地方政府密切的合作，立刻动员投入救灾。救灾第一，原来有四项工作呢，我要请各位全力的执行。第一，调度跨部会救灾资源及能力，全力的投入救灾的工作。那么目前我们国军以及内政部特搜队都已经赶赴现场，各县市特搜
也都准备完成随时可以支援救灾的工作。那么虽然各地传来灾情，所幸呢大家担心的玉里房屋倒塌受困的四位民众都已经获救，那大寮高桥有通报的三位民众也已经获救。那么刚才在简报中一再提及的刺客山跟六十三山的受困的民众哦，那在刺客山的游客部分呢，我们也紧急抢修通道协助旅客陆续下山。不过六十担山的受困的民众目前也在积极的抢通道路尽速协助民众返家。但是令人遗憾的就是有一名水泥厂的工人在施工的时候因为地震受到压伤，虽然紧急就医仍然不幸已逝哦。那我要请各单位随时保持警觉，并且全力做好后续的应变工作。第二呢，现在余震不断，我要请卫福部协助花东地区的地方政府进行收容所的准备，并且进行物资调度事宜，随时提供有需要的民众必要的协助。第三，目前仍然有地方的水电供应跟交通运输受到地震的影响，台铁花莲到台东的地段路段呢暂时停止了，采用接驳的方式运作。那么相关部会及抢修人员从灾过后呢就开始全力修复。那我要请经济部交通部等部会了和地方政府共同协力持续的加强巡查各项关键基础设施，包括公路桥梁水电维生管线等等。那么第四呢，相关的针对于各地的灾损请各部会协助尽快完成调查，用最快的速度回报抢修，并且尽速恢复正常的运作。那这几天呢都还会有余震可能发生，我要请全体国人务必要提高警觉，也要请全体国人最近避免不必要的山区活动，确保安全。那我要再次感谢所有坚守岗位的救灾同仁，全力执行防灾的工作，守护全体国人的安危。那么接下来针对接下来的余震的情况，我也要请所有防救灾的同仁在执行任务的同时呢也必须要注意自己的安全。最后呢，我希望大家都能够平安，再次感谢大家，谢谢。本次工作汇报结束，谢谢各位与会长官。